猪肚盲盒，小蘸料。肉，还有大肥肉，来一口，来吧，吃一口吧，看你馋的，你看坐到旁边很看我，吃个一只螺啊。吃这个螺之前我非常害怕，因为啥呀，人听说这个螺吧非常硬，我担心我这俩门牙呀看行不行啊。这个螺啊花了420块钱这一个，哎呦我吃，哎呦我吃，哇靠，快点白瞎了，我去，换个家伙事，哎呦我去，吃你挺费劲的，哎呦我去，哎呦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家伙，哎这家伙可智上了，看大家伙这么大个肉啊，我的妈呀，没吃过呀，这玩意不知道哪能吃哪不能吃，哎呦我去，哎呦我去，哎我的妈呀，你们这把都给扔了吧，哎呦我去，不敢吃这地方，哎呦我的妈呀，搁这擦一擦都粘液，哎呦我去，一个螺啊400多块，你说奢侈不奢侈吧，哎呀尝一尝得了，尝一回得呀，哎呦我的妈呀，我的妈呀，淌粘汤呢，我尝一尝，400多块钱啥味儿，都说你刚硬刚硬的，我看你到底有多硬，看你硬还有我牙硬啊，尝一尝啊，喂嘛，哎呦，比我牙硬，有种啥感觉？好像在这嘎交轮胎呢，啊？有钱买它，你看，
没交税，咽了。哎呦我靠！也就我这牙呀，哼！哎，说话这牙能软乎点吧？不，挂头胶都疼啊！不是这个玩意儿。这么嫩，白颜色的那种嫩呢，收藏了。哎呦，这大油！哎呦，挺烂挺烂的。哎呦我！挂钩交费了，就不动了。有没有会吃的？这个一人螺到底咋吃才能嫩一点？有没有会吃的？评论区告诉小明一下子。真能啊，牙都干报废屁的了。不行了，我看评论区咋回事吧。我不中，我今天来个毛肚，来点芝麻酱。麻辣的，哎呀，老过瘾了。
要不要来两口？